主儿，外边好像是贵妃的声音。贵妃，我们去看看。小心！快洗手！谁呀？贤妃娘娘，您不能离开延禧宫的大门。我就在这儿看看，绝不踏出宫门半步。别动！跪着！你们不想活了？走！王钦这个狗奴才，真是吃了雄心豹子胆了，敢来冒犯本宫！您消消气。上来就拉扯本宫，是不是喝多了？是。待会儿把他拉到皇上面前，我看他怎么说。请贵妃娘娘安。是你？你怎么出来了？无意听见喧哗，不知贵妃在此。贵妃没事吧？我有事无事，不必你关心。事情发生在延禧宫门前，我这才出来看一看。否则事不关己，何必费心？好，你竟然来看本宫笑话！本宫刚刚还在想，王钦为何突然出现在延禧宫门口来冒犯本宫，是不是有人指使？主儿，主儿，主儿，奴才已经把皇上给请来了。皇上驾到，落轿。皇上，皇上，臣妾自侍奉皇上以来，从没受过这么大的羞辱。皇上若不替臣妾做主，臣妾可不能活了。李煜，扶贵妃起来。这。好了，皇上，这么多人面前哭哭啼啼像什么样子？来人，把王钦押过来。给我松开我！松开我！哎呀！皇上，快点给我过来说吧。王钦没惊着你吧？知道我是谁吗？臣妾无事，多谢皇上关怀。赶紧给我松开！皇上，事发突然，一个不知死活的你看王钦东西现在还是满嘴胡说。连大总管都不认识了吗？为避免张扬，请皇上和贵妃挪步到延禧宫，慢慢再问吧。好，朕就借你延禧宫一用。三宝，奴才在。你用冰水把王钦给浇醒，带他进来问话，然后传太医进来，看看他到底有什么毛病。其他人都下去吧。这，你们去备茶。是。你们都坐吧。贵妃，你见了朕，就说自己受了天大的屈辱，说吧。我找我们脸去！月老爷糊涂啊你！啊！皇上，方才主经过延禧宫，想着贤妃娘娘禁足，心下不忍，所以过来看看。主刚到延禧宫前，谁知王公公从昭华门过来，没头没脑的就扑上了主，嘴里还不干不净。皇上，王钦简直是疯魔了，他一看见臣妾，就过来扯臣妾的衣裳。皇上，您看臣妾的袖口都被他扯破了。王钦今儿不是当值吗？怎么从昭华门过来了？回贤妃娘娘，今天晚上不是王公公当值，所以他一早便回去歇息了。哦，好了，带进去！我比你久多几岁吧？皇上，贵妃娘娘，主，王钦带过来了。知道我是谁吗？皇上，你赶紧给我松开！皇上，松开我！王钦对贵妃一向礼敬有加，是不是有什么误会啊？嘿，松开我！看他的样子，好像是灌满了黄汤花酒疯似的。松开我！皇上，宝贝儿，奴才刚刚闻了王公公身上的味儿，闻着不像酒味儿，倒是有一股
甜甜的异香。皇上，你怎么来了？发什么疯，王庆？三宝，押他下去。皇上，皇上，以王公公现在的情形，恐怕什么都问不出来。他今日既不当值，便是在自己的屋子里头。奴才记得他屋里的莲心今日也不当值，不如传莲心过来问一问，便能弄清楚王公公的情况。传莲心，这贵妃息怒，王庆和莲心的舞房就在附近，莲心很快就会到的。上茶。皇上请用茶。皇上，奴才才出宫门，就见莲心正在寻找王公公，奴才便把莲心带了过来。另则齐太医也到了，正在给王公公搭脉，即刻便进来回禀。皇上，贵妃娘娘、贤妃娘娘，王庆是不是发了疯，冲撞了人了？你这样问，便是知道王庆为何如此癫狂了。先不用行礼，告诉朕，王庆是什么毛病？皇上，微臣已经给王公公搭过脉了，他不是酒醉，是服食了过量的阿激素丸所致。什么是阿激素丸？此物是坊间的一种秘药，历来为宫中所禁，不知王公公是否从宫外所得？大胆！王庆吃这种东西，你们俩必然是一伙的了。皇后娘娘好心赐你们成亲，你竟然如此不知廉耻！皇上，奴才为保万全，去找莲心的时候，已经派人去王公公的舞房搜查。奴才和齐太医先到外头候着。去吧。这。莲心，现下已无旁人，你有话就直说。皇上，皇后娘娘本是好心，希望奴婢终身有靠，才将奴婢赐给王庆做妻房。谁知王庆连畜生都不如，每吃了那药，便对奴婢肆意打骂凌辱。王庆这样，你为何不去找皇后娘娘替你做主？这样的事，奴婢怎有脸对外人说去？更不敢误了皇后娘娘倾听。且王庆说过，只要奴婢敢对外吐露一个字，他便要让奴婢生不如死。皇上，王庆无耻，辜负了皇上和皇后的恩典。那今日又是为何？今日王庆不当值，他一回到舞房就开始服药。奴婢在窗外见他这样，便吓得不敢回去。王庆大约是药性发作，又找不到奴婢，便发了狂跑出来。王庆可恶！皇上，您得给臣妾做主啊！皇上，皇上，晋忠刚才去王公公房间搜查，搜查到一盒药丸，给齐太医看。这是阿激素丸。皇上，自从王公公娶亲以来，一直在奴才们面前吹嘘娶妻之事，原来就是靠这种污秽的东西。皇上，请您一定要蒙住王庆的嘴，不许他醒过来以后说出污蔑臣妾的言语。臣妾在宫里再也不想见到王庆那个贱奴了。皇上，您一定要帮臣妾出这口恶气，出这份屈辱。李煜，叫人拿麻盒堵住王庆的嘴，打断他一条腿，把他赶出宫外。
沦为乞丐。这，皇上，好了，朕已经处置王钦了，你就别再哭了。王钦这个贱奴，死了都不足为过。您才打断他一条腿，未免太便宜他了吧？贵妃，你今夜也受惊了，早点歇息吧。皇上，下去吧。是。皇上，此事王钦是重罪，莲心只是无辜受害，还请皇上看在莲心伺候皇后娘娘多年的份上，不要责怪莲心。先起来吧。朕呢，不会责罚莲心的。莲心，朕今日就取消你和王钦的婚配。若你想出宫去探望家人，朕也准了。奴婢离宫后，家中弟妹无所依靠，日子也不好过。奴婢情愿留在长春宫伺候。你倒不怪皇后。皇后娘娘哪里知道王钦是这样的人？奴婢不怪皇后娘娘。也好，下去吧。皇上，奴婢还有一事。说。奴婢知道关于玫瑰人生子的流言，的确不是贤妃娘娘传出，而是那日王钦了了差事，喝了黄汤，最后胡说出来的。只是奴婢从前深受王钦之苦，家人弟妹也被要挟，所以一直不敢说出来，请皇上恕罪，娘娘恕罪。你说的话当真？千真万确，贤妃娘娘恕罪，贤妃娘娘恕罪，娘娘恕罪。是王钦？那为什么宫人说是在延禧宫附近传出来的？延禧宫是王钦回五房的必经之路，他那日喝醉了，躺在延禧宫外的甬道边满口胡说，是奴婢把他拖回去的。正因为如此，被旁人听见，就以为是延禧宫传出的流言。王钦酒醒后知道自己胡言，便赖在了延禧宫，赖在了贤妃娘娘头上。你说的话都是真的？奴婢不敢妄言，此事知道的人不多，皇上皇后娘娘自然不会告知奴婢。奴婢与延禧宫也素无往来，若不是王钦胡说让奴婢知道，还会有谁说与奴婢？语，奴才在。王钦口中的麻盒，至死不能拿下，要他以后不许再胡言乱语。皇上，不是杖责打断一条腿吗？致死是让宫里面的太监全部结合到慎刑司，看着王钦行刑，看看还有哪个不知死活的家伙敢混乱后宫。这。你这傻子，明明不是你，还愿意把自己关在延禧宫里，朕很是心疼。皇上不用心疼，为了不让皇上在后宫左右为难，也因为皇上一直顾全着臣妾的周全，就算再多的流言，臣妾也愿意忍受。朕从未真的怀疑过你，你我的亲色之情，后宫主人谁都无法比拟，委屈你了。今夜繁星璀璨，甚是好看。这江南的山水，也就是朕最向往的地方。等到将来，朕带你去看柔兰湖绿，疏雨桃花。朕喜欢的地方，一定会有你。只要能和皇上在一起，去到哪儿都是人间圣境。
天晚上为什么没有一个人来着？他是副主管，奴才也不敢呢。都是奴才的错，你打死奴才吧！他是副总管，你们就不管了吗？啊，不来了吗？本宫昨天在门口受了那般奇耻大辱，所有人都看见了，都看着本宫的笑话。你们这帮没有良心的人，你们以后让我怎么有颜面去见皇上啊？怎么有颜面去见皇上？一群无用的东西，都给本宫滚！滚啊！这，王倩那个狗奴才，必须得死！是，必须得死！必须得死！是，必须得死！皇上赏王公公贴加冠，嘴里的麻盒至死不让拿下来，昨晚已经死了。死了就好，死了他就不会攀扯咱们了。是。你说王庆不会说了什么吧？他的家人在宫外，有高大人在，他怕连累他家里人，不会说什么的。是啊，那就不关咱们的事儿了。本宫就是不服气贤妃，凭什么大哥能交给他养，不能交给本宫养？是本宫想要养大哥的，皇上就是偏袒他，就是皇上偏心他才交给他抚养的，所以才逼得本宫必须自己想法子把贤妃拉下来要回大阿哥，结果才弄成现在这个样子。本宫怎么就没有个孩子？本宫要是有个孩子，哪日若是本宫失了皇上的欢心，皇上看在孩子的份上，也不会不理本宫的。贵妃真是无事生非，非要跑到延禧宫前头去，才会被王钦撞上。也难怪皇上会生气，疏远贵妃。一抬头就见到自己的爱妾被一个阉人欺辱，医病散乱，能不气恼吗？可皇后娘娘有所不知，皇上恼贵妃的未必只有这一桩呢。这玫瑰人生子的流言，多半是贵妃那传出去的。王钦向来笼络贵妃，难保不说与他知。这贵妃诬陷贤妃，也是意在大阿哥。其实有皇后娘娘照拂，非要争长子做什么？可见贵妃有二心。就是这王钦可恶之极，白白害惨了莲心。本宫想想，真是对不住他。这莲心是可怜，可莲心没能笼络住王钦，咱们也是白白丢了一颗棋子。如今在皇上跟前的是李煜，咱们要再想探知皇上的心意，可就更难了。是本宫误了莲心，不过暂时也不能放他出宫，免得将我们拿他笼络王钦、探知皇上的心意的事情说出去，皇上最恨别人刺探圣意了。奴婢原想，就算莲心要出宫，有他弟妹在手，也不怕他胡说。罢了，他愿意留下也好，别做这些伤阴质的事了。那就让他在殿外伺候吧，免得娘娘看见他又是心酸。主儿，皇上很久没去显福宫了。惠贵妃也是聪明反被聪明误了。贵妃呀，那是自己耐不住，非要总是经过咱们宫门前看笑话。原本奴婢还想着是皇后娘娘赐婚对时的，这样的事儿应该落在皇后身上，叫她深受惊吓，那才痛快呢。皇后重规矩，断然不会把玫瑰人孩子的事往外说，唯有可能的就是王钦。可是王钦也不会随随便便就这样做，定是有人在背后指使的。那主是怎么猜到贵妃身上的？起初我也想不明白，直到贵妃想要带走永璜，
既有人这样费尽心思的想诬陷我，自然想要得了好处。既让我因玫瑰人之子受到责罚，又惹皇上皇后厌恶，又可以把永皇带走，这两重好处像极了贵妃的心思。她又在延禧宫门口幸灾乐祸，我便猜到是她。最后也果真没让主儿猜错，还是李煜和莲卿得利。李煜从慎刑司找到了马脚，还和王卿换了当值的时间。直到莲心从王卿嘴里套出了实话，也算是坐实了贵妃。这贵妃也是心黑，这般诬陷主，主倒没有告发她。贵妃有这样的家世，哪里轻易撼得动她呢？而且告发贵妃，就是继续戳皇上不想提的伤心事。总之，现在既教训了贵妃，惩治了王卿，又救了莲心，还许了您的冤屈，一箭四雕。是，既解了我的困局，又解了莲心的苦痛，更绝了宫中的对食之事。主儿，您真的从来都没担心过吗？您自愿禁足，可当时并不知道李煜与莲心究竟能不能做成此事。万一贵妃再进谗言，冤定了流言因您而起，那时候皇上想保全您也难呢。自然会担心啊，所以我就赌一把，赌我猜中的人必会留下疏漏。我此刻留在延禧宫，他们以为我被困住了，便会得以松懈，这样我们就更能成事。主聪慧。可是主儿，那莲心不会把这事儿说出去吧？莲心这次出力不少，况且我们只是用了法子翻出了实情，并没有冤枉谁啊。莲心一心想离了王卿，如此也算是得偿所愿了。是。主儿，主儿，主儿，给皇上请安。哎呦，主儿，哎，奴才该死，奴才该死，是奴才，是奴才。皇上呢？皇上，你跟皇上说我身子不好了吗？奴才跟皇上说了，皇上说让齐太医来给您医治，让你好生养息。皇上还说他得了空自然来看您。王卿羞辱了本宫，本宫还委屈呢。皇上都这么些日子不见本宫了，皇上以前从来就没这样对过我。你说皇上是不是怨我了？不会的，皇上若怨您，又怎会让齐太医来为您调理身子？皇上一定疼您的。这次的事儿，皇上虽然也怪皇后，让莲心与王卿配婚才惹出了风波，可是皇后有儿女在，夫妻总能期末。不像我，连个孩子都没有。皇上说冷着我就冷着我。您虽然没孩子，但您有家室啊。皇上重用高大人，就不会不在意您的。阿玛，我要给阿玛写信，让她向皇上进言求情。是，贵妃真的让高冰替她求情？是，高大人这么做，可见也不聪明。不过这次倒是娴妃赢得很漂亮。娴妃真是越来越有本事了。太后，齐汝有一事请太后议旨。什么？贵妃说，素日里所用的药物并不起效，嘱咐齐太医换药方。她换不换药都那样，齐汝之前怎样，现在依旧怎样，不必为她大费周章。